乌鸦喝水。太阳火辣辣地挂在天上，天热极了，大地好像要被烤焦了。一只乌鸦口渴了，到处找水喝。远处有一个大水罐，太好了，乌鸦高兴地落下来。可惜罐子里只有一点点水，乌鸦使劲把嘴伸进去，可是罐子的口太小了，它一滴水也没沾到。乌鸦使劲儿地推罐子，想让罐子倒下来，可是罐子那么大，动也不动。怎么办呢？乌鸦围着水罐团团转，有水也喝不到，多急人呐！乌鸦看见地上有一些小石子，它想用石子砸破罐子，但是那样的话，水就会流走。乌鸦想呀想，心里忽然有了好主意，他捡起小石子，一颗一颗往罐子里扔，一颗，两颗。罐子里的水升高了一点点。罐子里的石子越来越多，水面也越来越高。水终于升到了罐子口。乌鸦快活地把嘴伸进去，水真甜呐！